老子说哪样你都要来反驳，你个杠精儿啊！你脑壳进了浆糊吗？防咱妈那个败家娘们儿。
可不可以和我在一起？我们之间有太多回忆，爱上了你没什么道理，只是刚好情窦初开遇到你。不希望我的未来不是你，只愿意和你永远不分离。